今天有水吗？今天没，今天没上水。老公，你帮我拿个蒜吧，在这呢。想买水呀？昨天给大家上的那个水的活动，宝宝。今天有活珠子吗？有、啊，我一会吃。一会吃点活珠子，脱个骨一会 我把这一盘先吃完，这样公私分明才好。但是你公私分明容易有矛盾，姐妹们，公私分明你根本分不明，你知道为啥吗？因为，因为因为是自己家人，你指使他一干活就觉得他比你低一等了，他就,就从心里不平衡、生气。我们总因为这个。 偶尔的吵两句，但一会儿就好了，没啥大事就唉，知道你很和善。我自己是主播嘛，我弟弟他，真的他今天。 我跟你说哪句话我生气？他，他说我把他请来的，嫌我把他请来了，然后他辞职了。那大家都相互一起帮忙。你说他小，他年龄小，他说这话，他说我把他请来了，又、就是说，哎呀、呃，不不说来了。直播间说那话真不懂事儿，还说我那话真是家里事儿，我都不用你们操心，全部都是我的。哎，还说我凭啥做人气呀、啊？ 又不是他说他，他说我凭啥做人气啥的，真的，我这句话我都感觉，要是一家人能说这话，老铁们，我，哎呦，哼，你们可真是，我把你请来的，我也不能说，是我主动让你们来的，那我爸还一个劲让他来呢，没给他工资吗？也给呀、啊，工资是他自己要求的，看我连提都没提，还是我弟弟，我要多帮他点，老铁们，他来到这里。 分文不花，衣服我全都给他买，吃的都给他买。刚来的我就给他五千块钱，让他自己花。你上哪里走，人家不可能主动先给你五千块钱，我也不要。他当时说借，我说不，我还能借给你，是吧，老铁们？现在现在又不是以前那么难的时候了，我肯定是给他呀，让他让他租个房子。说我什么？哎呀，我就不提了，说的我就心寒都。 就是我找别人，别人也不能跟我说，这是我自己的事情，跟他没有关系吧。我找家人就感觉家人近，什么事儿我不在的时候能放心。我对他心里又不平衡了，我估计时间长了，没子不可能承认，永远不可能承认。他年龄小，我就是让他好好在这干，好好让他赚点钱，有错吗，老铁们？ 他在外面肯定是没有这里赚的多，这是其一，其二我也不会让他，就是有多么多么累，是吧？你们说咱这工作，白天时间是不是可多了，姐妹们？晚上十二点下了播，基本就没有啥事儿了。对呀、啊，一家人不放心上，就是跟大家聊聊嘛。 你去成家了没呢？没呢，小孩儿，二十三了，也不小了。吃的啥呀，燕子？吃的那个燕窝果。我给我弟弟姐妹们，就包括过年期间不是放假啦，他他都是跟着我呀，他帮我拉个快递，我都不会亏待他的，拉趟快递我都给他一趟钱。咱不可能说。 自己弟弟让他跟在这光给我干，只能给的多。对，出什么事儿情排第一。哎，说话那多寒心，说我废物。哎呦，这句话让我都想揍死他，真的。一家人大部分爸妈都不操心。 全成了我操心，给我来这么一句，我都不想管他们了。我真的处理一点好都没落下。哼，说这话我跟你讲，都太惯着了，不是太惯着了。他来的时候我，我我想找个帮忙的，然后他在那边三四千块钱，我爸说你找别人也是找，找弟弟也是找，你给别人挣的钱不如让你弟弟呢。 然后你还带带他是吧？没听懂，我就不说了 <coughs>。还让我带带他，啥用啊 <coughs>？吃饭。 会我干没了，宝宝们，那、这个没有了。嗯，感觉力气比较住。明天和好了，现在就能和好，亲兄弟之间没有仇，就是聊这个事儿。你要是这样想我，我真的。 也许是他心里话，他要是心里话，我就老扎心了。我如果是自私的人，宝贝们，我完全可以啥也不管不顾的，顾好父母，其他的不管，也没人说我啥，对吧？你说是不是，姐妹们？但咱没有那么做。我那天还跟我妹妹聊天呢。 我说我都把他规划到我自己的计划里，给他把以后结婚什么事都有在我的规划里，但是他小他不懂，哎哎，他就光看现在了，宝宝们，他都不想以后。你现在作为一个男的，因为家人嘛就得相互帮助，对不对？以前我难的时候，我爸爸还借给我两万块钱，那是我爸爸一年辛苦的工资，我都忘不了。 现在我好一些了，他们年龄大了，他们根本就是不可能能靠得上的。我爸妈一点存款都没有，宝贝们，真的是一点积蓄都没有。所以说我在家里是老大，我妹妹她人家结完婚出去了，嫁得远，而且我妹妹现在就是属于跟家里面不怎么随往了，就有结婚的呀，有有什么丧事儿呀，有什么任何事儿她都不随礼了，她都不就跟家里没怎么随往了，所有的。 事儿都是人情世故，都是我我去维的。现在，不管是我婆婆家的人情世故，还是我娘家的人情世故，都是我老公我俩去维系的。我哪年了？我八八年了，我大了，我三十七了，所以很多事儿确实是给他们打算的好。 结完婚没良心的，结完婚，结完婚咱就不管他了，真是，话咱就在这聊。结完婚了，我还管他干啥，对吧？那就得自己的生活得自己过了。现在是因为父母年龄大了，没有办法帮他去给他去去那个啥，完成这些结婚之前的东西。 三十六了，你弟弟呢？应该在那坐着呢，抽烟呢，我估计，我猜的姐妹们，所以刚才迟到了，应该是的。他小他不理解我，我为他以后都得做多少，我跟他讲了，你以后事儿，我都跟你计划着呢。嗯，对他好感觉应该吧，我自己也会觉得我应该姐妹们，我是替我。 父母去做的这些，现在就在说行。啊？嗯，没事。嗯，咋啦？聊点开心的事情，老弟们。嗯。你这姐姐对自己好，应该的。对。 所以我就打算的可多呀，姐妹们！我打算的都不是我自己，我打算的是这一家人。很面善一个人，谢谢，是亲弟弟们，亲弟弟们！我弟弟小，你别说现在，以后帮了我。现在我家住的房子，真的，宝宝们，那都是我在外面打工那么多年盖起来的一个房子。 我不出去的你，你我家根本没有积蓄。我出去干嘛？我出去了。你看 <laughs> 你自己还吃呢。一会我吃。一会你吃。他出去了，他走了。啊、嗯，走就走吧，姐妹们。伏地魔，咱不当伏地魔，咱不管那些了，真的。姐姐对弟弟肯定没错。 那你说，家人们，我我我我我,我有时候我们就就这么几个人我让他干活，他就总觉得，就是让他来吃，他不吃就不吃吧，他走了他走了就走了吧，正好，哼，天天早不过去吧，你这待久了你就成了我的错了。 咱不操那些没用的心了。嗯，要自己照顾，稍微照顾一下就行。嗯，行，这个一会儿还剩三个，顾人家的，我最近不就？